游的不够大力。有吗？它已经游泳了。可以丢到水里面，让他们过来水里面捡就对了，他们会这样。哇，它真的会潜呢！来，过来了，过来了。等一下，妈妈。好多好多。妈妈。来。妈妈给我。妈，来。还有小猴子哎，你看。好可爱哦。